好，我是伟婷，我就读文化大学舞蹈系四年级，主修芭蕾舞。因为小时候妈妈就是看到有一个舞蹈的招牌，然后就问我要不要学，然后我觉得小女生穿蓬蓬裙就很可爱很漂亮，很像小公主，所以我就决定就是学舞，然后就从小这样学到大。高中有参加过全国舞蹈比赛，然后我另外其实很喜欢耍道具，对，就耍枪啊，好，我的全国舞大赛就是比那个铁扇。你知道吗？脚踝对芭蕾舞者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我曾经受过伤，所以我在练习之前，我都会做好足够的热身，以及穿戴正确的护具。